路虎柴油 3.0T 发动机异响，其实你不要害怕。很多人一听到这一款 3.0T 发动机异响，就觉得发动机要断轴了，其实并不是的。今天以这台车为例，来看看它是什么样的毛病。来，兄弟们，这台车其实异响产生的根源就是出现在哪里？出现在了它这个液压的顶杆、顶柱上面，然后这个摇臂，包括这个张紧器碎掉了，链条松动。但是为了把这个链条松动的链板拿出来，家人们把发动机卸下来了。为什么呢？这个碎片顺着这个发动机的油道间隙跑到底下去了，在上面捡不到，所以不得已而为之，我只能够把发动机落到地上来。看看这个碎片，碎的是非常的彻底，这边的膜断掉了，看到吗，家人们？你看，膜没掉了。你这个不剪出来，后期可能会发生更麻烦的事情，就是堵到油道了，机油上不去，发动机上面烧掉了，包括这个机油液位传感器的插头，你看看，里面都是油，这边穿掉了，也进行一个及时的更换。路虎车子其实是非常好修的，很多人说，大叔，这款机子到底该怎么修？我跟你讲，找专修绝对没毛病。但是我前2天却听到了另外一位玩路虎的博主说，大叔不懂得修路虎车，我就想问他，兄弟，我订你的路虎车都是你帮我修的吗？你从外地过来帮我把车修好的是吗？是不是？请你回答一下。如果不是，咱们别吹牛逼，好不好？你有你的修法，我有我的修法，重点要把车子修好，能够完美交车，就是最合理的一个维修方式了。别天天的互联网看多了吧，兄弟，对吧？还只有你能修车了，全中国的路虎车都是你修的吗？这个场地也只是我们在福州的一个接待点，因为这台车本身我想的是不想把它的一个发动机落下来，然后在福州上面施工，结果要落发动机，那没办法，事情进行到一半了，只能在上面落。我们的大部分大修车辆全部都是到我们的总厂大修厂去解剖。明天带你们去我们的总厂看一下，下面到底忙不忙，好不好？然后关于路虎的柴油机来说，很多人说了，大叔，这款机子一定要买换过发动机的，其实不是的，买换过发动机是你的一个错误的概念。这台车子，这台发动机就是刚刚换过发动机的，才跑了5、6万公里。你看看，这个链板都碎成这样子的，我也不敢说它是不是重新翻新的机子，我没权利。但是我看了这些做工，我已经有着自己的想法了。虽然这个想法不是很好，但是它是真实的，因为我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，好吧？反正因每个人都不一样，所有人你喜欢买换过发动机的就买，喜欢买不换过发动机的也可以，并不是说不换过发动机它就不能要了。柴油 3.0T， 只要你保养好，你会懂得养护，这台车子一点点的问题都没有。反观，尽管它换过发动机了，你不懂得保养、养护和开车习惯，它照样给你坏在路上。这就是我得出来的经验。所以不能够说路虎车不能买，而是要你有养护它的态度和责任，对吧？关注我，教你轻松玩转路虎，让你也能满满登登。